28题看一下，这里呢还是用到三元完平公式，那么它呢就是全部是正的，所以结果肯定是加加加。但是这里面变化的是，它不再是 b 的平方 c 的平方，它是9b 的平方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把它写成3b 这个数的平方加上2c 这个数的平方，然后后面要对一下，这个是不是2倍的 a 乘以 3b？ 没错。对吧？这个是不是2倍的3b 乘以2c？这个是不是2倍的我们的 a 乘以2c？好，正好都对上了，那就说明这三个数是 a、3b 和2c，它们和的平方结束。